这个小姐姐真好看，错了，看全红灯没看到吗？为了让你好好长长记性，旁边这个大海报啊，就是专门为你量身定制的。嘿嘿，机器人走，我带你去玩。哎，小心有车。好啦，这回可以过去啦。嗯，这机器人什么情况，居然还在那里跳舞。小心有车啊。刚才的机器人可太惨了，诶，斑马线怎么突然变成玻璃啦？这回该如何是好呀？赶紧先拍个照，等会发个朋友圈。哦嘿哟，小黄车掉下去啦，正好这回可以踩着过去啦。赶紧先发个朋友圈，诶，这是咋回事儿？难道这斑马线又要变成玻璃了吗？哦嘿哟，差点就被撞上了，不好，这玻璃全碎了呀，完了，不要过来呀。哎，这一下我也爱莫能助了。现在怎么那么多斑马线都变成玻璃了呀？太神奇了吧！哎，兄弟小心啊！现在还是红灯呢！我的妈呀！谢谢兄弟啊，差点就 BBQ 了。兄弟们上去开团啊！哎，小心！现在是红灯，还不能过去。哎呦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斑马线怎么突然没了呀？居然还有船开过去！我的妈呀！这要不是亲眼所见，你敢相信？哇！